对的，当我们把焦点都放在加沙走廊的时候，在俄乌的阿夫迪夫卡，你说那个地方已经变成了一个绞肉机，它不但变成绞肉机，俄军在这边有重大伤亡，已经伤亡数千多人，在所不惜。对，没错，阿夫迪夫卡呢这个地方啊，事实上现在成了我们第二次称呼到所谓的人肉绞肉机，就是因为这个地方现在已经两边俄罗斯跟乌克兰两个打得一塌糊涂啊。一天，俄罗斯发动进攻20几次，都被乌克兰给击退。那么，可是问题是，为什么俄罗斯伤亡这么惨重，他非拿下来不可？不是因为这个地方的战略价值，因为这个地方其实就是另外一个巴赫姆特了。我如果能够拿下来这个地方了以后呢，那么他现在也朝这个巴赫姆特地方呢，从防守变进攻，他要拿回被乌克兰所进攻被给这个怎么抢回去的一个地盘呐。那它严重到什么程度？乌克兰其实为了要守住这个阿夫迪夫卡呢，已经很多美国援助他们的装甲车被打掉嘛，坦克被打掉嘛，人死了很多。但你知道俄罗斯死伤更惨重啊？多少？一天之内死亡人数1100名。然后呢，坦克比较少，7个坦克，2个火箭弹发射车，32辆装甲车，12架无人机啊。可是你知道，从上个月底到现在，因为这个阿夫迪夫卡的这个所谓的战役呢，总共俄罗斯已经死了快9000人，总共大概有218辆的坦克跟420辆的这个装甲车，在这个地方被乌克兰的炮火跟它的相关的无人机给击毁，这么惨烈。现在还紧急调动4万多人加入这个战役，一定要拿下来，因为它太重要了。这个地方呢，那么象征的俄罗斯在进入冬季以前对，能够拿下来反攻的一个最大的一个指标。所以俄罗斯不管我出动多少人，我就一定要拿下这个地方，哪怕你乌克兰对不对哪怕你乌克兰守得再密，我就是攻，所以才会有发生那个一天之内攻打了20几次嘛，一天打20几次，24小时轮坡一直打。他们俄罗斯4万名的这个部队呢，每次都分几千个，不断的打。当然啦，那么在这次打的过程当中，我们从很多乌克兰所公布的相关领带可以看到，他的很多的坦克一样被开花，对，一样嘛，包括T拐2的坦克等等这些，还有这个俄罗斯的相关的这个等于说，甚至于第一次还被直接把价值号称上几十亿、上百亿的这些反飞弹可以侦测反飞弹的这些车子，跟这灵敏的高科技的车子全部打掉。当问题就在这个地方。那么事实上呢，我们在讲的过程当中，今天有一个令人感伤的消息，为什么呢？西方媒体说，其实打了那么久，打到现在冬天第2个冬天要来了，乌克兰其实至少已经战死了7万多人。这还不包括受伤的12万人。对，所以事实上，那当然根据乌克兰所发表，他们一向会把你知道战争双方嘛，一向会把自己压低，然后也把对方死伤弄高嘛。如果根据乌克兰讲的，俄罗斯已经死亡30万人了，这太多了。但问题是一半应该跑不掉，所以你就知道，事实上这是一个很残酷的一个战争啊。还有，那么虽然这个国际现在焦点不是放在以巴吗？那但是。我觉得，那么一些国家所援助于这个乌克兰的这个相关的武器跟这个金援呢，确实发挥了功效。之前我们不是讲英国的暴风眼嘛，对不对？它的飞弹嘛，这次法国所提供的相关类似暴风眼的飞弹，1枚就这个建功了。为什么？直接把克里米亚俄罗斯造船厂的全新飞弹护卫舰1枚而已，棒就把给炸掉了。除此之外，这几天乌克兰又公布，他们直接把画面公布，他们用攻击自杀无人机，又把2艘俄罗斯的，包括坦克、包括人员的登陆舰也直接击沉。那现在这个伤亡人数还不知道，所以你就知道，事实上这边你来我往。不过，那么大家要知道一件事，俄罗斯其实有段时间，从9月到现在，很少攻击这个乌克兰的基辅嘛，这几天又空袭了。而且很显然会锁定相关的这些所谓的燃油啦、天然气啦、发电厂让他们的目标就是为了俄罗斯要让乌克兰你在寒冬来的时候没有办法发电，所以呢用这个攻击民生系统呢，想要迫使乌克兰屈服。现在在俄乌战争里面，居然出现了一个叫做幽灵部队。对，不是巴赫穆特打得很紧张吗？巴赫穆特紧张的时候，导播我看。要不然这个就是幽灵部队的装备，看起来就像一个神秘的幽灵，他们都是昼伏夜出。昼伏夜出里面这个20个人都是狙击手，
这一段时间已经杀了524名的俄罗斯军人了。对，现在来讲的话，其实在巴赫姆特那个地方的话，有一个幽灵部队，然后很多人在问幽灵部队的 leader 到底是谁，就是他，他的呼号就叫做幽灵。那么 BBC 来接受他接受 BBC 的访问的时候说，我们不喜欢杀人，但是呢，我们必须要杀敌人，我们必须要歼灭敌人。然后呢，这些人直接隶属谁？泽伦斯基。所以呢，他可以拿到直接对泽伦斯基管。他们说这个幽灵部队呢，直接是隶属总统率泽伦斯基管理的。所以呢，他们进到巴赫姆特的时候呢，他们昼伏夜出，他们拿的都是最精准的这个瞄准器，拿的都是最好的夜视系统。我们看一下这个画面，他们说呢，他们锁定好之后呢，其实只要一个对一个。根本在夜色里面，他可以看得出来，这里有2个人。然后呢，他们只要锁定之后，好，准备先打掉一个，嘣，出去之后呢，可以精准打击，把一个打掉之后呢，另外一个，哇，我隔壁的同僚怎么回事？怎么倒在地上？还搞不清楚状况的时候，嘣。又打掉一个，所以呢，他说这些东西对他们来讲的话，他们的夜视能力是非常的强，而且他们用的狙击枪都是欧洲最新的一个武器，所以打掉一个根本不用花太多时间。另外一个，他们说一个晚上，所以他们会让俄罗斯的士兵在巴赫姆特这个地方草木皆兵。我走着走着，我旁边的人就倒下去了，走着走着。我自己也倒下去了。对，所以呢，他们说夜间的狙击的话，我们看另外一个画面，夜间狙击的话，他们有非常非常多的一个红外线的一个镜头，也有办法来快速的瞄准。所以呢，嘣，一枪一个，他们说一个晚上呢可以狙击10名的俄军，他们可以打到他们不敢出来巡逻。所以巴赫姆特这个地方的话，你说除了用这个坦克车过去碾压或者轰炸机或是无人机的话，他们说对他们士兵打击威力最大的就是这种。我在战斗的时候，我当然知道我可能会被打掉。我连晚上，我连巡防，甚至呢，我来换哨的时候，我连走在树林里，嘣，就不见了。不是，这很重要，你知道吗？对，我们打仗讲攻防收警戒，攻击、防御、搜索、警戒。警戒就是你晚上如果没有警戒，人家随时可以摸哨。可是我要警戒，我一定要夜巡，否则我怎么知道我警戒这些哨所有没有安全？可是我攻防收警戒，我一开始警戒的时候。你就把我变掉了。对，而且你在发现没有人来跟你换班，或者是安全士官不在的时候，你就知道说这个待机都断掉。另外一个画面，他们也是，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画面。第一个锁定好之后呢，就直接把它清楚的打击掉。打击掉之后呢，你数个几秒。不到40秒的时间，找到另外一个，又把他给狙杀掉。所以呢，他们来讲的话，他们真的是非常有效率的一个部队。他们说，他们让这些俄罗斯人把它登出，因为这是我们的国土嘛，我们把你登出，你自己回到俄罗斯去。也就是现在乌克兰在巴赫穆特已经占有优势了。对，当占有优势之后。我就可以把我的幽灵部队拿出来了。对，把它放出去之后呢，幽灵部队再加上另外一个是俄罗斯的叛军啊，俄罗斯的自由军团。他现在自由军团呢也学了这个乌克兰，他们在打击的过程当中呢，拍了非常多的影片，然后呢，最近释出了一个1分多钟的 before 跟 after。他这些影片里面告诉大家说呢，我们之前呢已经知道说俄罗斯有哪些的武器，包括自走火炮，还有这个是迫击炮、装甲战车。他先做一个对比。这些东西影片先给你看，然后呢，旁边附上一个小图，把它打掉了，一个，他的意思就是告诉你说呢，我可以精准的知道说你有哪些你有自行火炮，你有迫击炮，你有这个所谓的自动迫击炮、装甲战车、后勤装备。我都知道，对，所有的仓库我都一个一个把它拿掉。所以呢，现在来讲的话，在面对这个我们刚才讲的幽灵部队，然后在面对这个俄罗斯自由军团，所以呢，在巴赫穆特这边的话，节节败退。这个地方是哪边？是乌东地区。乌东地区呢，在最近这2个礼拜呢，不停的往俄罗斯那边去靠，那就表示说呢，这个战线已经出现了一个不对称的一个方式，所以巴赫穆特迟早有机会应该就被拿下来，而且。这个巴赫穆特刚刚讲的巴赫穆特的幽灵，你想，他们应该是特种部队吧？应该都是专业的战士吧？他说没有，他说其实我们根本不喜欢战争，对，我们是不得已的，我们是为了保家卫国的。他们干嘛？有的是农夫，有的是工厂的作业员，有的是刚刚讲的，全部都是平常都是因为这一次事件，大家才集结起来的。对，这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这个人叫做库奇亚，他就说了，我本来就不喜欢杀人，我原本是在工厂工作，但是一个工人可以快速的变成泽伦斯基总统旅的一个狙击手，那就是因为他们都有经过英国那边的一个训练，所以呢，训练完之后丢回来可以精准的打击。那另外来讲的话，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刚才讲的是这个乌东地区，因为泽伦斯基讲，
战场已经进到莫斯科了。对，已经进到莫斯科了。我们来告诉大家，这一个是一般来讲，你看到就是一个商办，可是呢，第一次被打击的时候，被无人机攻击的时候呢，它跑出来了一些文件，这些 paper 掉在地上，大家一看，这个是政府的文件啊，所以呢，这个地方恐怕是政府的一个机构。7月30号发生这个火光，就是无人机来精准打击，打击完之后呢，其实俄罗斯在强烈谴责。31号再打一次，昨天又打了。对，同一栋大楼，这告诉大家2件事情。第一个就是说，你把这些政府机关放在商办里面，你危及其他正常人的一个生活。第二个，他们是有办法千里飞行的，然后呢，用无人机飞到这里来，而且呢，你看这个多精准啊！我就是打你这个楼层，对，哦，上面的也没有，下面的也没有，然后呢，同一栋我竟然还可以再打第2次，然后最近来讲。这个已经被他勾稽出来了，是海狸的无人机。那这个无人机呢，谁弄的？就是乌克兰他自己弄的。那现在来讲，主要2个，一个是海狸，一个是 Airborne。这个可以飞多久？飞多久？飞超过1000公里。这个可以飞到805公里。所以呢，等于说从这个乌东的战士。每个都可以强程投射到莫斯科。现在来讲的话，对莫斯科来讲很头大。纽约时报跟 CNN 都报道说，现在巴赫穆特大反攻已经出现了一个南北夹击的状态了吗？对，现在来讲的话，在巴赫穆特乌东这个地方啊，他们释出来一个影片，这个俄罗斯的装甲兵啊，在走的过程当中呢，先被人家打击到之后呢，下来的话，这些阿兵哥都逃啊，四处逃啊，可是逃逸的过程当中呢，一个一个被精准的抓到，连这个装甲车想要逃避的过程当中呢，都被这个监视武器直接给打掉。那这个东西很精准，被包抄了，对，被包抄了。这东西很精准的这个画面都把它释放出来，告诉大家说呢，在巴赫姆特这边的话，他们确实乌克兰是得到了一个重大的一个胜利。现在来讲的话，在这个影片里面呢，他先把这些人给拦下来，然后呢，告诉他们说你要不要投降？他用英文讲说，你不是 surrender， 你就是 you are be 你就是被弄死了。结果呢，这些人就跑掉之后呢，他们竟然有办法分3机作业，然后他们跑掉了怎么办呢？然后指挥部就说，如果他们要跑掉的话，就开坦克去直接 right on land， 直接把他们碾毙。然后呢，这样子过程当中，你会觉得说，怎么会有这种戏剧效果？但是确实，他们开的坦克直接把这些俄罗斯的士兵碾毙，直接这样子碾过去。他就告诉大家说。要么你就投降，不过他有一个伏笔，他就说你碾毙之前再问他一次，你要不要再 surrender？ 就这样子哦，这些人就这样跑到这个区域的时候呢，已经要往大后方来撤退。这个时候呢，他们指挥官讲说，先不要射杀他们，他可以跑这个地方，代表什么意思？没有地雷。所以呢，你让他跑，然后跑过去确定说他跑哪个地方的时候呢，都没有地雷，我们下次就从这个地方进攻。等到他们穿越了，以为成功了，在空炮那个无人机从空中啪，直接把我们给打死。所以你当成带路的，你让他跑，然后跑过去确定说他跑哪个地方的时候呢，都没有地雷，我们下次就从这个地方进攻。等到他们穿越了，以为成功了，在空炮那个无人机从空中啪。直接把我们给打死，所以你当成带路的。另外，在扎波罗热这边的话，他们也是取得了一个重大的一个优势，因为他们现在来讲的话，他们已经把第一线给打穿了。打穿之后呢，他们现在要处理的事情其实就是非常非常多的地雷跟铁丝网。可是呢，他们已经可以慢慢过去处理，甚至呢，他们带着这个摄影镜头去看，他们说把他们打掉之后呢，其实他们留下了很多的弹药，甚至留下坦克。俄军的坦克，俄军的坦克，所以呢，他们就说呢，俄军现在有没有有心来攻击呢？有心来防守吗？其实都没有。他们剩下来讲的话，包括他们的弹药，包括他们的坦克，包括他们所有的机具，全部都留在这里。就画面上面讲的，他们不只留下坦克，还有坦克的炮弹。所以呢，现在扎波罗热这边几个点被攻破之后呢，接下来这个乌克兰的士兵就可以长驱直入。现在乌克兰的反攻已经看到了一些进展。之前不是讲吗？两边在焦灼。可没想到，在巴赫穆特，甚至在乌南地区，对很多重要的高地、很多重要的制高点被拿下来了。对，没错。事实上，这个最近一段时间，美国的媒体都报道说，在乌克兰的这个攻击来说话，在乌东还有乌南，目前为止都已经展开了大规模的反攻。你看他说的是这样 ，main thrust 就是最主要的推动力道已经，尤其是反攻已经开始了。这是《纽约时报》说了一件事，他目前讲的是乌克兰的战争在这边，在这个乌东这个地方，还有乌南这个地方，其实都是
已经展开所谓的这个双方对攻的这个状况。那特别是什么呢？宝杰，这次乌克兰的主力部队，他在扎波罗热这个地方攻击，这个地方呢，还是跟俄罗斯在互相僵持的一个局面。那当然啦，这泽连斯基已经说了，他要准备什么？他下一个阶段准备要把这克里米亚的克孜大桥完全把它炸掉。为什么？因为他说这就是目前为止来说他们进来这个补充物资的一个非常重要。所以他说这已经不是一般的交通设施，这是军事化的设施，所以乌克兰可以合法的把它清除掉。所以他已经目前为止，下一个阶段可能会把克孜大桥完全摧毁的一个局面。泽连斯基直接点名了。对，没错。好了，我们讲乌东战场。乌东战场来说，最重要当然是巴赫穆特这个地方。那巴赫穆特，我们之前曾经讲，这个在这个之前呢，这个瓦格纳曾经把它完全占领，但是目前为止，你可以看到说，整个破口，你看这乌克兰目前这一块区域是俄罗斯掌握的区域，它已经完全很多部分呢被乌克兰突破了，打穿了。特别是在这一带，在这一带的话来说的话，是在巴赫穆特的南边，这叫克里斯奇夫卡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来说，目前为止，这乌克兰完全往这边进攻，往这边进攻的时候，你看它已经打穿了。目前为止来说，俄罗斯的军队到目前已经开始往后撤退，它现在已经被迫了往北边撤退，所以呢，它现在等于是从南边往这边进攻，这边还有另外一个部队准备要两边把它夹击住。所以巴赫穆特目前为止来说恐怕过一段时间呢，就会出现跟过去是俄罗斯拿下，搞不好会被乌克兰完全包围住的一个局面。所以这个箭头，对，现在就是乌克兰的一个进攻方向。对。对，没错。那好，那除了在乌东战场之外，在乌南这边也是一样。这在顿内茨克这一带，在顿内茨克这一带有一个叫斯塔罗迈尔斯克斯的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来说的话，宝杰上，目前为止来说，俄罗斯你看乌克兰的军队是直接往这边攻击，它沿着这个河谷往前推进，因为这个河谷目前为止，你看这边有一条河，它的河谷比较平坦，它要沿着往这边推进。那在这个地方来说，真的是乌克兰的主力部队在这边。双方在这边互相用坦克车互炸，但是我觉得美国这时候呢，他加码什么？我觉得他这次有一个非常特别的无人机，叫做黑色大黄蜂的无人机。黑色大黄蜂，我今天看这个无人机多大，你知道吗？它就手掌这么大，它约莫是在10公分长，然后2公分的左右的这个宽度，然后飞出去之后，它这个无人机，你不要看它小，它也可以夜视。它也可以日间这个使用，尤其它上去之后可以飞大概约莫是2个小时左右。这要做什么呢？这用来短距离的，就是说我靠近你的时候，我可以发射这个所谓黑色大黄蜂上去监视你。所以你可以告诉你什么？现在双方已经在短兵相接，用这种小型的无人机呢，或许更能够掌握俄罗斯军队的走向。乌克兰收回的领土，你看领土越收回越多。为什么这样说？我们说4路进攻，在别尔哥罗德扰的这个俄罗斯整个后方完全是一片混乱的这个局面。现在其实热战地方有2个，一个在巴赫穆特这个地方，另外在扎波罗热这个地方。现在完全热战到什么程度？巴赫穆特这个地方呢，乌克兰是用所谓狼群战术，他们的第3突击旅在这个地方呢，不断的骚扰你之后呢，他们现在过去是俄罗斯来说，我们获得这个巴赫穆特2/3的土地，甚至3/4，现在是反过来啊！现在反过来是他围着你啊，被乌克兰夺回去了。所以现在为止来说的话，乌东战场有可能会节节败退的一个状况。另外，在扎波罗热这个地方呢，双方俄罗斯跟乌克兰最精锐的军团在这边对峙。现在打的这个局面来说的话，乌克兰已经开始占了上风，而且现在打到目前为止来说的话，乌克兰的武器越来越多。你看他用什么？用自杀无人机去攻击你啊，用自杀无人机，他甚至摧毁了别尔江斯克的雷达站，这个克里米亚的这个雷达站摧毁了，他们都已经可以做到这样的一个状况哦，先弄瞎你的眼睛，然后我开始无人机开始出动去攻击你哦。别尔江斯克离乌克兰的占领区有很大的距离，对，这么远的距离，我都可以用无人机把你的雷达站给破坏掉。对，好，那除了这个之外，俄罗斯呢目前军心散漫不说，你看散漫到什么程度？他们这 T72坦克呢，要在那边走，就没想到自己踩到自己布的雷就自爆了。所以呢，事实上现在整个俄罗斯的这个军心呢，真的完全是不想打这个仗的啦。好，导播，我们再看一遍，刚刚讲的，你从乌东到了乌南这些蓝色区里面，它是呈现一个全面推进的状态。全面推进的状态，刚刚讲的，它已经出现了很多重要的突破口。对，没错。那最近普丁怎么办呢？普丁呢，他就说我们要团结。除了要团结，他说什么？我们现在俄罗斯，你看还是自己在壮胆哦。虽然我们俄罗斯的这个品质在提升，但是数量不够。那如果要停战的话，他现在开出的条件，你西方不能够再军援乌克兰啊。那根据这个目前为止，俄罗斯媒体也证实说，的确在这一波战场里面来说的话，俄罗斯损伤至少死了11万人，有非常多5个将军以上过世。所以目前为止来说，真的打到目前为止，很多人都质疑说，普丁你还要再继续打下去吗？好，另外就刚刚讲的，导播，我们看这张图，
在这个俄乌战场上面，有一个地方的名字让我们印象非常深刻，那就是马利坡。因为马利坡是第一个被打成废墟、被打成空城，两边的部队在这个地方根本是进行殊死战。可是刚刚讲到，现在刚刚讲这些蓝色的箭头都是乌克兰部队开始进行全部往下干嘛？他们有人讲，我就是要把马利坡整个切开，切开了以后。整个战局就会翻转吗？没错，目前为止来说的话，在乌东战场还有乌南战场这一边来说，这是扎波罗这一带，他们有开始往南推进。他们目前有主要2支部队，一个往托克马克，他们原本是想要切开乌东跟乌南之间的联系。另外，在这个地方，在比较靠近顿内兹克这个地方，他们往这个福尔诺华卡这个地方往前进。现在目前为止来说，这个保检站他们1天时间已经往前推进了1公里左右这个时代，他们是全面推进，全面推进。对，看到这个对俄罗斯来说压力多大？因为第一个，他这边有梅利托波尔，这边有马利坡，到底你是要往下攻呢，还是说现在有一个说法是他们要直接去取这个别尔江斯克，直接取别尔江斯克，把别尔江斯克取下来之后，就完全切断马利坡跟这2个城市。不是，而且你打到别尔江斯克，那是一个海港，不就直接切到黑海去了？对，所以现在为止来说啊，俄罗斯呢，他也不知道你要怎么样作战，所以目前为止真的对乌克兰来说的话，是取到一个这个完全领先的一个局面。那为什么俄罗斯为什么要拿下别尔江斯克？我跟你讲，因为这边有机场，我们曾经讲过，这边也有这个船舰、黑海舰队在这个地方。好，那看最近一段时间来说，很多俄军呢，他们已经把这个原本在赫尔松这个地方，你看他们都已经把这个前线里面的这个飞机啊、军机啊清空了吗？对，米8或者米24或者 K52的这个直升机，还有这个 K29的直升机，全部都移到别尔江斯克这个地方来。它这个地方有27架所谓的乌军的俄罗斯军队的这个直升机，也就是说，他显然也知道，你呢，如果真的目标是别尔江斯克，你把它切断之后，我真的会陷入两面尴尬。所以他现在调了大量的部队，从赫尔松调来的，就在别尔江斯克这个地方在那弹里啊。你说我要死守别尔江斯克？对，没错。所以当你要死守别尔江斯克的时候，别尔江斯克就出现怪事情，是它非常重要的雷达站被炸掉了。到目前为止来说，因为乌克兰已经往这个别尔江斯克去前进。那除了这个之外，因为当时呢，在这个别尔江斯克这附近来说话，有非常多的直升机开始往这个前线去前进。所以呢，事实上现在乌东这个所谓扎波罗热这一带的这个乌东战场，变成是双方在这个地方要准备拿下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据点。好，那现在你刚刚讲的，在扎波罗热的这个地方，对，现在全世界刚刚讲，俄国跟乌克兰两大军团，两大最精锐的部队，竟然在这里对决了。对，我们就讲这是在扎波罗热这一带，这就是之前被炸掉这个水坝的这个水库这个地方。你看，现在这个乌克兰军队就是蓝色的这个部队，它现在往南推进。那这个地方呢，我们就讲。国共内战里面最精彩的这个所谓徐蚌会战，这个就在这个地方发生。为什么？类似这样？为什么？双方都把最精锐的兵团在这个地方要集结起来，互相的对攻。为什么？普丁这边拿出了我第58团军在这个地方，他就完全要守住你在这。那乌克兰来了一个第47旅，但47旅是什么？宝杰，他们是从欧洲留学回来的军团。他们操作，他们不但装备，你说整支部队对都是北约训练的，没错，他们不单的北约训练不说，他们的所有的装备，坦克车啦，还有包括这个装甲运兵车，全部都是美式装备，它欧式装备。他们现在已经来到这个地方，也就两军呢，在这个地方呢，准备要在这个地方进行一个比较大规模的这个作战。如果乌克兰能够推进的话，对，能够击溃这个第58团军的话，对俄罗斯来说话，大概乌南战场就已经大概确定，他大概就可能会一路败退。所以现在对普丁来说，他下了命令，就是你一定要守住目前的扎波罗热这个地方，因为过去他的普丁的赫战功，拿下车臣，对，拿下克里米亚，对，谁打？就是58集团军打的。如果58集团军在扎波罗热都输掉，对。代表普丁压箱宝的军团被歼灭了，所以才说双方在这个地方呢拿出压箱宝来这个决战，就在这个地方。好，那这个地方来说的话，我们先来看一下，目前为止来说，第47这个机械旅来说，你看他们这个徽章在这边这样一个马的这个一个龙的这个状况。那你看上面有他们这是什么 M2 的这个布莱德利的这个步兵战车，这是美式装备嘛？他们开始往前线移动。另外他们说，他们目前为止，即使是布莱德类的这个步兵车，它被炸掉。你看它被炸到，其实它已经被这个旁边的火炮炸到，但是它还是 OK， 可以继续前进。只是说有部分机组损坏，你如果这个机组人员你都真的要逃开，还是可以逃开。所以就知道美式装备其实是相当好，其实你被炸到还是可以完全逃开的一个状况。我们之前不看到 T72甚至 T90，当你被开惯了以后，里面的人根本跑不出来，或里面的人受重伤，就没有想到。
这个布莱德的战车，对我今天踩到雷了，踩到地雷里面的人还是安好的。我们再看到豹二坦克说，我被炸掉了，被炸掉了以后只有履带受伤，是车体是完好的。所以你就知道说，事实上这些所谓欧美的这个装备真的相当强。好，另外一个我们可以看到，这是 TOS-1A 的这个火箭车，你看直接被乌克兰摧毁之后，你看它就整个完全炸掉，对的一个状况。这两个完全是不一样的这个情形，对，你看完全就炸掉，这个 TOS-1就完全毁掉了，就完了，就完蛋了。那你看，所以你知道双方的武器真的是不太一样。那这是什么？这是乌克兰的军队，他们现在已经开始在这里面，他们已经进军到，他们在庆祝。为什么？他们拿下了俄罗斯在这个地方的几个堡垒的这个情形。连我刚才讲的，之前就有知道他们有无人机，对。可是现在的无人机用的更出神入化，这个无人机不可以单点攻击，它可以交互掩护。抱歉，事实上这几天发生了一件事，在克里米亚这个地方有一个叫塔尔汉库兹克的这个军事基地，这基地里面原本有一个俄罗斯非常先进的这个雷达，那你看结果这几天被他发现，然后它被炸掉，被炸了。你看它的这个雷达的这个被完全被炸个洞。炸个洞啊，基本上雷达是已经不能够使用了。那到底是谁去攻击呢？目前乌克兰的说法是说，我们可能用这个自杀无人机去攻击你，然后把你这个雷达毁坏的一个状况。好，抱歉，那这个当然这是他们的说法啦。这个俄罗斯媒体说，怎么可能是自杀无人机？应该是用飞弹攻击的吧？双方是不一样的说法。好，可是为什么这个很重要？抱歉，那这个塔尔汉库兹克这个雷达站呢，是2020年才建的哦，2020年才建的。它目的是什么？你看它的位置在克里米亚这个地方，它当然是为了要整个这个 cover 整个乌克兰战场，而且它这个里面来说的话，它是俄罗斯最先进的这个天空 M 的远程预警雷达系统，它这个可以同时的联动所谓的萨姆300、萨姆400，而且还可以侦测这个大附近的所有的这个攻击无人机。就我现在先把你摧毁，那是什么意思？我准备大军要进来，我先把你的眼睛摧毁掉。那你眼睛摧毁掉，你这个就已经萨姆300、萨姆400就没办法用啦，甚至连攻击无人机都没办法做啦。那我是不是可以在这个地方发动非常多，包括说像这个所谓海马式火箭弹，甚至这个什么暴风的这个飞弹、暴风幻影的飞弹，我全部都可以攻击你啊！所以目前为止来说，乌南战场，你看这个重要的这个军事的这个眼睛被戳瞎之后，当然对俄罗斯来说更不利。那你也想说，那为什么会这个样？其实乌克兰他们有成立一个秘密的特务组织，他们这个特务组织是带什么？我们知道这一次美国给他们这个相关的自杀无人机都很小台，对，他们都潜入到前线后方去了。他们是特务，他们潜到后方去的时候，就有时候呢就开始发动所谓自杀攻击，这样自杀无人机上去，让它在这边巡弋这个飞行之后，寻找有利的目标，就这样攻击。你知道现在其实呢，另外一个，最近普丁不是说吗？要和谈可以啦，但是你欧美不要再给武器啦。但问题是为什么他这样说？因为欧美再给他武器，他真的受不了了。你看，美国现在又准备在新一批。给他大概约莫3.25亿，但是里面来说，其实最引人注意是什么？我们平诱弹都要给他了。我们英国之前已经给他平诱弹，已经运到前线去，现在连美国也都要给平诱弹。所以呢，如果真的给平诱弹的时候，那俄罗斯坦克那不是更糟糕？那不是对这个乌南战场，你第58集团军，我是不是可以完全歼灭？所以目前为止，对普丁来说啊，他现在已经要好好思考，接下来如果真的全面我的王牌部队，如果真的折戟在这个所谓整个扎波罗热的话，那我下一步该怎么走？好，所以董事长刚刚讲到的是在俄乌战场上边，乌克兰跟俄罗斯其实已经僵持大半年之久，大半年的时间里面，有一点像西线无战事里面讲的僵持在这个地方。可是刚刚讲，导播我们看在这个图，现在不过在短短1个礼拜的时间，刚刚讲到俄罗斯在这个地方是有重兵的，俄罗斯在这个地方是有防御工事的，那它防御工事不只有一线，它是有好几层，就发现你看吧。现在乌克兰是全面挺进，这些蓝色的部分全部往前挺进，不止往前挺进，现在最精彩的扎波罗热已经派出我在北约的王牌军跟俄罗斯的王牌军两边正面对决，所以董事长刚刚讲的那种山雨欲来，或者整个大战爆发，真正大战，因为讲前面还只是尖兵的这种碰触，感觉大战即将爆发了。对，因为这个礼拜的作战的情况，我们大家来归纳一下的话。大概它前进的整个的前线部队前进的距离大概6.5公里而已，6.5，并不是很长的距离。然后呢，整个总占领的收复的面积大概90平方公里，大概位于哪里呢？就位于巴赫穆特跟扎波罗热中间这一个区块。整个解读起来的话，看起来就好像说俄罗斯的最精锐的、最顽强的抵抗的这个整个的壕沟跟整个的地雷阵、整个的布防。整个被打出一个缺口，挡不住，打了一个缺口出来，所以这边打出一个缺口是关键的地方。那这个90公里的面积怎么打的，你知道吗？他用夜袭打的，主要是夜间攻击，因为
虽然双方都讲都有，双方坦克车都号称有夜袭的能力，对，但是真正有夜袭的、真正有作战能力的、完备作战能力的，只有西方的这个，只有北约的部队，对，北约的部队跟美国的部队。所以用夜间的攻击，不断的有这些就是做这种重大的斩获，这第一个。然后完了之后，它会有后续再看这2天会有什么效果呢？如果这个防御工事被突破的话，代表什么意思？你知道吧？代表了后面有一大段的这个攻势，这不是第2线的攻势，变得有个很长的空间出来了。对，那这个空间代表什么意思呢？代表了北约的榴弹炮的部队可以开始对第2线的攻势开始轰，可以开始攻击了。所以我可以一马平川了。对，然后有可能，所以有可能他对这个纵深会快速的去扩大。如果后面有大量的炮兵在继续做这种大量的攻击的话，那俄罗斯的部队在这个线上来讲的话，就可能会被击溃了。对，那击溃下来的话，就是我刚刚施总讲到的，往下再深入的话，会打出一个很大的缺口。看看这个礼拜的发展是不是这种情况发生？对。然后关键我就讲哪里呢？因为这个点我们的判断就是你刚刚谈这个叫做主攻点。那你刚刚看到扎波罗也有啊，巴赫穆特也有啊，对，还有这个别尔哥罗德也有啊，这个叫什么仰攻点？他打了好几个点，对，他打了4个点在打，他真正的主攻点是这个点。目前成功的地方，对，我刚刚讲的在在这中间的巴赫穆特跟扎波罗热这个地方，在顿内茨克这个地方，他攻出了一个我刚刚讲大概90平方公里的一个正面，那他现在就利用这个正面再继续进一步的扩大，对，因为这个是他目前对外宣称最具体的战果，所以我们刚刚前面这一个已经讲了大概有将近1个月时间嘛，对，静默时刻嘛，为什么呢？他有好久，我不是讲过，他用火力侦察，是，然后同时有很多仰攻跟主攻看不懂嘛，对，那现在看出来了，今天比较明朗了，就在这个区块，就是巴赫穆特跟扎波罗中间这一块，所以这一块如果是我们刚刚讲，如果是西方的军事分析家判断正确的话，那就会从顿涅茨克是主要的向下像一把尖刀一样，对，做一个非常大量的一个往前的一个突破，所以他们就讲，这往前突破，你要不然就是把马利波拿下来，要不然就是把别尔江斯克拿下来。不管拿下马利波或者拿下别尔江斯克，你都已经控制黑海了。他有可能就是说，在这个来讲，他有大量的炮兵攻击跟其他的这种大量的火力压制的情况之下，会把这后面的所有的补给线、它的指挥所全部切断掉了嘛。那切断掉这一线来讲的话，那这边刚好，所以它的这个整个它的像特种部队啊，它的步兵部队啊，就可以向下继续把这个部分收复。那后面就会有更大面积的收复的可能性。那这个战场就会决定性的变化，因为整个补给线整个被切断了。好，李峰是刚才讲的，现在是精锐进出。之前讲有没有使用无人机？有使用无人机，可是那是单点突破，那是单点的猎杀。可是现在，这个无人机上面嘛，把这个地方当成狩猎场，它不但是可以单点，它可以单兵作战，它可以交互掩护，它甚至有一个小规模的组合无人机进行猎杀了。对，我们现在来讲的话，其实无人机他们的产量越来越大的情况之下，他们几乎每个地点都可以弄一个3D 的组合无人机。第一个，你士兵先来看看说，到底这个战场上面有没有他的目标。然后呢，你不只是在那边看你只要飞上去。你飞上去之后呢，你用这个远距来看，你就可以知道说，到底有没有人在跑动。那有没有人在跑动的过程当中，无人机就把你锁定住。锁定住之后呢，你侦察的无人机，你就会叫来其他狩猎的无人机。其他狩猎无人机，当你的侦察点锁定之后呢，把坐标给了出来之后呢，哇，这个负责去杀人的无人机就直接像是神风特工队一样，整个俯冲进去完全没有迟疑，就把这个房子给炸了。征收的。作战的、对攻击的是不一样的，他们就像是一个3D 的一个部队，在天空上我慢慢的找。当我确定好之后呢，当你进到这个房子里面的话，不是我这个主无人机，我只是负责当我的眼睛，然后呢，我的左右2翼就飞进去，你看他们直接轰炸，然后呢，直接带着漆弹直接炸毁。那这个东西呢，有没有人员的伤亡？对乌克兰来讲，完全没有。我只要一直不停的投放无人机，而且他们的产量已经起来了。可是对俄罗斯的士兵来讲的话，他不只要面对壕沟的，不只要面对坦克的，不只要面对高空的一个空对地的一个飞弹。无人机在天空飞，他们其实只要看到无人机就吓得跑去躲起来。可是躲起来的情况之下呢，还是直接给轰炸进去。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在乌俄战争打到现在来讲的话，
乌克兰其实是步步进逼，因为他们已经把这套3D 的立体化已经做到非常的完整了。难怪俄罗斯现在士气这么低。刚刚讲到，现在乌克兰主要是夜袭，晚上不能睡觉。对，晚上在睡觉的时候，你随时会进行攻击。好，那我就算是白天，我要防止这些无人机声音是很小的，你会在无声无息的状况下对我们进行轰炸。对，当你看到无人机的时候呢，它是直接就下去了，然后下去之后呢，你就 GG 了。但是现在来讲的话，其实俄罗斯他们也要做了一个宣传。之前不是说俄罗斯他们说，我打掉了你们的豹2坦克，豹2，结果呢，乌克兰说你不是那个打到的是旁边的农耕机，不是豹2坦克。然后现在呢，他又出了一个新闻稿，他就说呢，Russia says it hit the Leopard 这个豹2的坦克，还有美国的 Bradley 这2个坦克都打掉了，而且呢，他这次有附上的画面我们这一次有歼灭你的豹2，歼灭你的 Bradley 的这个美式坦克，所以俄罗斯也要进行宣传。对，然后呢，可是这画面出来之后呢，大家看到了后面是觉得乌克兰这个北约的武器真的太厉害了。怎么样？你看到这个豹2坦克其实已经被他们给开了罐头了，被炸了。而被炸的过程之后呢，里面的人还可以慢慢的逃出来。所以呢，你虽然里面的人没事，对，虽然你损失了一个豹2坦克，损失一个美式的Bradley 坦克，可是呢，它的防护性还是很强的。对，更可怕的一件事情是你缴获了嘛？你缴获一定要去把这东西给带回去嘛。可是那个俄罗斯士兵过去看的时候，发现哇，它的机器引擎还在运转呢。你一个开罐头，在过去来讲，我们看到的这个俄罗斯的被打掉之后呢，T72、T90、T81，对 T90这些全部都死光了。可是呢，当打开的时候呢，发现它的装甲板还是完好的。然后呢，你把那内部打开的话，它的机械还在运转当中。最主要的是人员还是可以完整的逃生，人员走了。对，所以现在就来讲的话，其实你这个俄罗斯，你在过去的 T90这些2次世界大战的东西，面对北约的这些武器、先进的装备，其实真的是没得比。所以讲，没有比较，对，没有伤害，对。然后现在来讲的话，战争打到这个时候啊，你看这个之前给了他豹2坦克，那你给了这个主机之后呢，其实有给了非常多的一个弹药。那么现在其实包括德国、包括英国、包括美国给的东西越来越好了。这画面上的这个是什么东西呢？这是什么？这是乌克兰战场里面第一次终于有画面出来了。这是 DM53A1的一个穿甲弹。这个穿甲弹呢，你上面都是乌克兰士兵写的问候，就是说，看到我们你开心吗？这个东西其实是德国配上了这个豹2坦克。以前来讲的话，我给你豹2坦克的一个坦克车，你自己要把这个装弹药给准备好。现在这个东西打开进去之后呢，而且这是强化版的。对啊，这 DM53A1 穿甲弹很厉害吗？它非常的厉害。在过去来讲的话，你要打坦克车的话，你为什么要往上打再往下打？那是因为你最粗弱的地方就是你人员进出的孔盖，你要精准的打到。可是这个就不用那么辛苦。这个的话，只要你打到任何一个角点的话，它都有办法来穿裂。穿裂之后呢，不管你带铁板挡不住，对，铁板挡不住。你只要进去之后啊，里面有一些燃油，里面有一些东西，你一点点的弹药就会造成整个的爆炸跟毁坏。而且呢，这一批德国说我们这是加强版，你里面的弹药呢是特装的，所以呢，这个打下去之后呢，相信俄罗斯的人员呢跟俄罗斯的坦克是挡不住的。而且我觉得更可怕的是，以前我们的炮管，你大概打个1400、2400，你要赶快换炮管，你要不要做维修？没有。他说这个炮管，对的，德国制的 PZH2000的自走炮，咱们看这个这炮管打了2万次还可以用。对，这个就是非常。我现在对德国的装备佩服的五体投地了。对，其实，在过去来讲的话，德式的装备呢，不用再讲了，就是世界第一。但是呢，你这一次的技术，大家会觉得这太离奇了，因为你过去来讲没有战争，没有实际上的操作，你很多的情况，大家觉得说你这个数据出来又怎么样？可是当乌俄战争出来之后呢，你发现它这自走炮的炮管 GIM-66 非常的漂亮，而且它可以打到2万次，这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你没有太多的修护的时间，所以呢，你可以不停的攻击，不停的攻击。这一次的乌俄战争也让大家惊艳的就是德国工艺，不只是说的好看，你真正上战场之后呢，打得很厉害。好，各位刚讲到，现在已经不是嘴巴讲我要反攻，也不是嘴巴虚的说我要做静默时刻。现在正刚刚讲的，真的在巴赫穆特、扎波罗热这些地方已经打出了一些突破口，这已经把俄罗斯本来在这个地方最强的防御攻势给突破了吗？对，最好的方式就是把它切断。切断之后，让乌南地区跟克里米亚、跟乌东、乌北地方来整个切断，让俄军来讲疲于奔命哦。这是我想应该是泽伦斯基他们最大的一个战术，能够切断让他们的这个整个补给线，以及这个所谓的这个军队的调动的这个方便性哦。
应该是最大的目的。而且刚刚按照吴董所说的，其实这个地方是在俄罗斯已经经营了数年之久，有些地方甚至经营了8年的以上。这个地方有非常强的壕沟，有这个所谓的龙牙，有这非常强的防御工事，所以你的突破1公里都非常困难。就你突破6公里，突破6公里就代表你过去8年所累积的所有的攻势都被破坏了。对，那被破坏的原因是什么？因为像德国、像这些西方国家，他们提供的相关地面的这些武器，其实是派上用场的。你看到像德制的武器，因为说严格讲起来，这场战争当中吃亏最大的就是德国，它北溪1号、2号都不见了，然后接下来它的经济状况跟中国又撕破脸。德国现在在想的，我认为在想的，他如果能够借由这一场这样的一个战争来讲的话，也把他的军火推销出去，你觉得怎么样？整个东欧国家如果不用美制武器，如果说当然美制武器他们会买，但是德国武器他们也买，而且美制武器比较贵。如果德制武器如果真的在欧陆来讲的话，算是比较方便的，欧洲可以掺一脚，德国可以掺一脚的话，在军火市场上面绝对可以占优势的。难怪肖斯一开始我只要给你头盔，而且头盔还不敢送进去，放在边界你自己来拿。现在讲说，德国是把自己的压箱宝全部都给丢出来了。我越看越像一个商业展了啊，越看像这个德国武器大关。因为让乌克兰让泽伦斯基把他的武器，你看了。原本他们在所谓的一般的演练或是一般的这样的一个这个设计过程当中，也没有实际操作过在战场上这个武器的效能到底怎么样。而现在在乌克兰的战场上面，能够让德制武器能够这个一番来讲的话，让他们获得肯定，这个对德国来讲是。这个要不得的事情啊，因为未来真的东欧国家或者甚至非洲国家都会改采买这个所谓德制武器，那这样的对德国来讲的话，就可以填补掉他在这场战争当中原本的应该的损失嘛。